台北市政府要来进行艋舺公园的翻新工程哦，有民间团体今仔就呼吁市政府要爱分区来施工，照顾遮有路无厝的人。台北市工务局是表示讲，考虑到施工的安全，是无法度分区来施工。社会局是强调讲，会来提供协助。下岗来的较济，那这些问题不知道政府要怎么解决，这是全省的问题。伫艋舺公园活动8年的无厝者秀秀，讲到公园最近要改建，可能造成无厝者耍位，失去做线工的机会。真侪关心艋舺公园无厝者的公民团体举行记者会，强调无厝者来自全台湾各地，真侪是汇集到台北市的艋舺公园。最近却因为艋舺公园的改建，不得已爱搬走。多重困境很多时候包含的是就是有身心疾病，然后或者年老、长期的人际连结断裂，这些事情都会让人很难离开街头。我们可以看到，他们其实缺乏一些市府内部很重要的一些整合，比方当初说好的分区施工，那跟公务单位其实显然没有很好的协调。公民团体认为讲，大规模的无厝者耍位，可能冲击到社区的秩序，也会对台北车站四边的区域造成影响。呼吁台北市府爱分区施工，并且以跨单位方式照顾无厝者。涉及到公区的管理跟人员的安全，所以讨论是一次做。在今年4月份的时候，已经召开了街友的跨局处、跨县市的一个合作的会议，那会尽量来协助街友他们能够返乡。除了希望台北市府好好处理问题，公民团体也呼吁中央应该赶紧推动无厝者专法，应有路无厝的问题。针对这件代志，台北市工务局表示，因为施工安全的考虑，无要分区施工。社会局是强调，市府会整合资源，对安置等等方式，用真济方法协助无厝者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